一、二、三，为你风起，你荣华富贵，辛劳踮你身边。毋惊恁互做改，用尽所有的爱，你是我一辈子的爱。那夜江的雨激起我回忆，感是上天对我来认知。千不该万不该，袂当控制家己，怨自己不该爱着你。问天，你叫我莫搁怨你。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教唱的这首歌是张秀清的歌曲《问天》。来，我们来看这首歌，作词作曲是李学成老师这个原唱呢是张秀清基修歌是 A 大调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啦，速度呢慢慢的只有66比心跳慢来，我们看第一小节主歌呢，它在第4拍的后半拍才下歌，1、2、3，拉咪咪瑞哆哆，瑞瑞瑞瑞咪瑞哆啦，一起来，拉咪咪瑞哆哆，瑞瑞瑞瑞咪瑞哆啦，为你风起，风呢要放几次？放1个、2个，咪瑞哆有3个音，风起。一切荣华富贵，来，再来一次，来，为你风起，一切荣华富贵，啦啦嗦咪嗦咪瑞咪2、3，再一次，啦啦嗦咪嗦咪瑞咪2、3、4，辛劳这里我加了一个转音在后面，老点你有2个音，身边辛劳点你身边，瑞瑞瑞哆哆瑞咪瑞，瑞瑞瑞哆哆瑞咪瑞。毋惊恁互阻碍，毋惊恁互阻碍，毋惊恁互认任何这个恁呢有2个音，毋惊恁互阻碍，啦嗦咪，用尽所有的爱，用尽所有的爱。瑞瑞咪嗦咪瑞咪瑞哆哆啦这个啦呢低音的啦有一个高音的哆带进来瑞瑞咪嗦咪瑞咪瑞哆啦2、3，来我们唱歌词，用尽所有的爱，你是我一辈子的爱，要把哆带进来同时呢，你是我一辈子的爱，这一句呢从这里开始呢要唱台语国语前面呢为你放弃一切荣华富贵，这是国语台语继续唱，用尽所有的爱再来就接国语了。你是我一辈子的爱2、3，停，瑞瑞瑞瑞咪瑞，啦嗦咪，那夜江的
的鳄鱼，那也将的鳄鱼，激起我回忆。那也将的鱼，激起我呢有转音收在前面，回呢有转音咪在后面，激起我回忆，激起我回忆，从这里来。那也将的鱼，激起我回忆。啦啦啦哆西西啦西啦嗦咪，2、3、4，感是上天对我来认知。来，啦啦啦哆西西啦西啦嗦咪，2，我们唱歌词。感是上天对我来认知，再一次。感是上天对我来认知。前面呢这一句是国语，对不对啊？按家开始呢有个台语啊哈，感是上天对我来认知，继续。啦啦嗦啦啦嗦啦西西哆西嗦啦，啦啦嗦啦啦嗦啦西西哆西嗦啦。千不该，千不该，这个该呢，半拍然后附点，它的后面这个1/4拍呢，我们利用这里呢，快速的换气啊，因为后面还有一堆要唱哈，万不该袂当控制家己啊，来，我们来唱。千不该万不该袂当控制家己，搁一摆来，千不该万不该袂当控制家己。我们继续，啦啦哆西西西哆西西啦，来，万自己不该爱着你。来歌谱啊，唱谱，我们再来一次来。啦啦哆西西啦西西哆西西啦，我来换歌词来。怨家己不该爱着你，来怨家己怨自己不该爱着你，再一次怨自己不该爱着你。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来把主歌呢快速的连起来，然后再来接副歌来。来，我们就来把主歌从头把它唱起来。来，1、2、3。为你放弃一切花富贵，一生留在你身边，不惊任何阻碍，用尽所有的爱，你是我一辈子的爱。那也将的雨激起我回忆，感是上天对我来认知。千不该万不该对袂当控制家己，怨自己不该爱着你。问天叫我莫搁怨伊。接下来就是副歌了。来，我们来看一下副歌了。副歌跟前面一样呢，也是第4拍的后半拍才下歌。来，1、2、3。命运哪瑞问伊，来，问天。那瑞瑞哆西哆哆西啦，问天天叫我莫搁怨伊，问天天叫我莫搁怨伊啦哈。
问天，天叫我莫搁怨伊。啦啦啦嗦嗦啦嗦咪瑞嗦咪，怪来怪去只有怪家己，怪来怪去只有怪自己。再次来，怪来怪去只有怪自己。几乎呢是一个一拍的这个切分音两头短中间长，几有几有，怪来怪去只有怪自己。记呢是说明前短后长请要注意。1、2、3。然后呢，再又过问天啦瑞瑞咪瑞哆瑞哆啦，问天，天叫我放伊去。这个地方呢，就后段呢，问天问天就都高了，对不对？请大家呢，嘴巴要张大想象一下你打哈欠那个你这个口腔里面的肌肉的分布的状况然后呢，同时核心 hold 住这个核心要用力怎么这个就让声音呢从头腔上去来，我们唱第2遍的蒙梯来。那瑞瑞咪瑞哆瑞哆啦，问天天，这个音呢很高，天这个你要把这个颧骨你的颧骨往上面抬天，让你的声音呢往头上去来，问天，天叫我莫放伊去。啦啦啦啦哆西西西啦嗦啦2、3停，啦啦啦啦哆西西西啦嗦啦2、3、4，来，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啦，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这个这多呢，又是一拍的。切分音两头短中间长，跟刚刚这个五力一样，鸡五刚刚跟前面这个鸡五一样这个呢加这尼加这尼西啦嗦啦西啦嗦啦西啦很靠近这个拉呢有一拍要停顿一下下，然后才收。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2、3停。唱到这边呢接下来呢间奏七个小节，1、2、3、4、5、6、7，2、2、3、4、5、6、77、2、3、4、5、6、7，然后呢1、2、3，这个 V， 然后看到一个反复记号，看一下反复记号从哪里反复。从头，所以从主歌呢又开始唱，又接副歌然后呢接副歌有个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你这个高帽子2在这你2、3停，然后呢请跳高帽子2来1、2、3问天看到一个谁扭的符号呢要接谁呢来我们看一下要接副歌要接副歌来，问天，天叫我莫过怪异这里呢我显然呢掉了一个谁扭的符号，不过跟大家报告了这里问天就是要接副歌了副歌又继续唱，又唱到这里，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2、3、4，看到一个符号的是扩大突扩大就是要找乌龟，乌龟在哪里？在最后这里。就是这里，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唱完了后呢停了一拍，又马上又再来一句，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就结束了所以这首歌呢，我们要唱2遍半。刚刚我们已经唱到这里间奏7小节已经唱了1遍了，对不对？好，来我们来这边反复然后接第2遍再接后面的半遍来从头。1、2、3
为你放弃一切荣华富贵，一心留踮你身边。1、2、3、4，不惊任何阻碍，用尽所有的爱，你是我一辈子的爱。那夜降的雨，激起我回忆，感谢上天对我来临避。千不该万不该，袂当控制家己，怨自己不该爱着你。1、2、3。问天，天叫我莫搁怨伊，怪来怪去只有怪自己。再一次来，问天，天叫我放伊去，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2、3，停。1、2、3，这个第2唱完了之后呢，然后要接后面这个2，对不对？1、2、3，问天，天叫我莫搁怨伊，怪来怪去只有怪自己。问天，天叫我放伊去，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2、3，停。感谢有你陪我这多年。停。唱到这里看到一个符号 FINE 所以这首歌呢2遍半就结束了哈。这首歌呢前面呢慢慢的唱，而且都比较低到了副歌之后呢，问天就比较高了哈，所以请大家务必要记得哈，嘴巴张大想象一下你的嘴型呢想象一下我打哈欠的那个保持那个肌肉那个摆放的位置的状况，肌肉打开的状况，嘴巴里面肌肉打开然后呢让声音呢往头上去把颧骨抬起来声音往头上去，问天让它声音往头顶上面去，天叫我摆莫搁怨伊，怪来怪去只有怪自己。这个记呢请要注意，我有用红色框框起来，前短后长这个也是前面也是一样这个不该爱着你也是一样，前短后长这一首歌呢是张秀琴演唱的《猛天》，哎呀真好听这个词曲的作者呢是李学成先生写的真好听。我们赶快来去 YouTube 频道来听一下秀琴小姐演唱的这首歌再回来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把这首歌学起来大家一起来开开心心的演唱《猛天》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